被球迷称之为魔鬼身材的巴西女排球星塔伊萨为什么很少打比赛了？塔伊萨九头身美女，她是巴西女排相当年当家花旦，不但在巴西享有盛誉，在美洲乃至全球女子排坛也是头牌的排球球星。塔伊萨司职复工，今年31岁，身高1米96， 79 公斤，以拦网出色和进攻暴力著称，奥运会冠军成员之一。他巅峰期在12年奥运会表现相当高光，由于巴西主场奥运会作为东道主主场失利，吉马良西不得不吞下未晋级决赛的苦果，最大原因是联合打假球想做掉我们。其实那时候巴西女排人员配备就出现了问题，新老交替没做好，之后作为主力复工的塔伊萨逐渐退出了一线，但至今没有退役，在巴西国内从事青少年的排球训练工作。不过要想重返赛场几乎不可能了，因为里约奥运会后他做了腰椎手术，看来排球给他带来了荣誉的同时对他伤害也是不小的。塔伊萨是工作和生活泾渭分明的人，在球场飒爽英姿，振臂高呼，十分霸气。由于身材火爆，肤美色美，在全球都有球迷和粉丝，被许多球迷追星般的追求。据说现在有一个打拳的男朋友，厉害了，但不知真假。生活中塔伊萨也有温柔的一面，爱游泳、旅游、玩跑车，有刺激和有胜负的东西是他最爱。看来美女也是女汉子啊，毕竟是曾经我们大女排的有力对手。塔伊萨好运吧，不知道朋友们怎么看，观点相同请关注我们，不尽相同请留言，您的支持永远是我们的动力哟，谢谢大家。胡诗一哥。